你看，干你娘嘞！哎，他头被拔了。你当然猛。哎，你现在被一堆人呛，我相信你现在一定很累，想说，妈的，早知道就不要飞这个群来嘴炮了，害我现在不能开麦，只能一直打字以一挡百，打到他妈我手都好酸。人家只要打一句，休息几分钟再打一句，你他妈一句要抵好几句，你真的好可怜。这就是我刚刚对你想出来的结论。唉。哇，那回应你又被呛了，你又被呛了，你有10米，下面也只有2粒，叫人家到你的群，你还不是一样全部封麦？来啦，跟我嘴炮啦！然后谁呛你，谁一直刁你，然后你就全部踢掉。来啦，跟我嘴炮啦！然后到外面的时候，哎呦，上次我没玩权限哦，你们到我群哦，我一个人呛全部哦，你是不是在当白故事了？然后开麦又要用那个他妈变音器，你真的蛮可悲的。你就是里面最强的，好啦，你又跟那个谁差不多，那个C 玩太多，那位谁？哦，于智波。你果然是他的好兄弟。哎，你真的没有羞耻心哎！我现在真的发现你真的很屌。果然是阿西那回忆哈，最没羞耻心。你签名可以改阿西那回忆最没羞耻心，这就是你的名言。你真的很屌。哎，那回忆。那回忆。换我讲，来那回忆。我你了。等一下，现在来嘴炮。那回忆终于关掉音效了，终于关掉音效，他来嘴炮了。我现在代表花心宝，因为现在花心宝不在，我现在代表他跟他 PK 一场啊！来喽！你耳朵长包皮吗？刚刚我连讲话都没讲话，智障！你耳朵都有问题了，还想跟我打嘴炮？我先问你了，低能儿！回忆，我可以跟你做爱。大家好，我是那回忆哦，阿飞最有名的，来，记住我的名。等一下，你在讲什么？你从刚刚讲到现在，我听得懂。我泰国来的，然后呢？再多一点人来，阿飞大回就是我，快点叫人来。可是叫人来，赶快啊，太少人了啦，要么就。不是啊，你也不是什么黑猩猩，也不是什么台湾特有种啊，叫多人来干嘛？也不会喂你吃饲料啊，你是神经病哦！你以为大家在那边看你耍游戏啊？你以为太阳马戏团出来的、哦？不可能啊！只有你妈进来看你啊！儿子啊，你怎么又在电脑桌前对着他妈电脑讲话？结果你妈不知道你对的那个讲话的东西叫做麦克风，难怪你都关门，然后躲在房间里面玩电脑。哎，那个默默无名。好，我先奉下他了，好不好？让他打字一下。好，你讲，你要讲什么？你是我的眼。所以你是要讲我是你的眼？不是。哎，这样。他音效要闭嘴好不好？这个是哇，他是鸭嘴兽，干！被你发现了，这个就是鸭嘴兽，这就是那个当初那个鸭嘴兽。你怎么了，乐色？谁乐色？鸭嘴兽。鸭嘴兽太热呀！是鸭嘴兽。干嘛不看？你看我他妈一直啊！这个于小峰看太多。哎，你怎么出货了？鸭嘴兽？你以为你伊莎贝拉哦？是啊，伊莎贝拉哦。他妈你讲话很像我就没看到，你先拿。我就一首歌。哎，你学一下统神讲话，你刚等一下，讲话很像统神。你们安静，我想到了，你们安静一下，哎，好不好？鸭嘴兽，好不好？现在好，我看你怎么处理这个叫做那回忆的。你现在有什么话想跟他讲？你现在全部讲出来，屌死他，我听听看。屌他，快点啊！屌啊！眼前的黑不是黑，吵死你呀！会不会唱歌？会唱歌啊？人们说的，大家请记住我叫那回忆，快点，我叫做阿飞number那回忆。什么 number？ 你绝对傻想你讲一下什么 number？既然这个那回忆就是 RC 最没羞耻心的，所以现在我等一下开自由发言的时候，大家一起跟我喊着天残角，好，有多大声就喊多大声。
好，自由发言，一起喊个天蚕角，好不好？天蚕脚手下说3、天上角， 2、1，等一下，天蚕我再一次，等一下，要一起喊天蚕角，我再数3秒啊，3、2、1。被天蚕出去了。你是我眼，带我领略四季的变换。哎，现在我要听阿辉一小声说，有种跟我做爱。不要再打扰我唱歌了。你不要打。好啦。